再把那小贱人抓回来，好好耍子一番。不过，眼下先把你们两个好兄弟烧成灰葬在一起，闲情雅致，时候多的是。 小儿虽已失落败。
但精气未散，只怕不过半晌还能站起来。 能否再修正国，全凭之前因缘造化。 我说怎么扇了没扇一滴雨，原来一直是你这憨儿在捉弄我。牛哥，老叔来迟一步，对不住。臭小子，叔叔今日就带你父母执行家法。